春天是孩子长高的季节，裙带菜的含钙量是牛奶的十倍，我一周都会做两次裙带菜给我的儿子喝，一次只需一点点就可以泡发很多。泡发好的裙带菜切成小块，汤锅内放入焯好水的排骨，一小块姜片，玉米和胡萝卜，一周吃两次的裙带菜，加开水没过食材多一点，扣盖小火煮一个小时，去锅后放一小勺盐，汤鲜味美，特别的营养健康，千万不要错过哦。学会了您就帮我点个双击再走吧，感谢您了。